那炒股的同学应该很开心啊，昨天股市大涨，上证指数一口气涨了 4%， 这应该是几年以来最大的一个涨幅了。昨天不仅是涨幅大，成交量也暴增，成交量呢增加了4200亿，几乎啊比前一日成交量翻番。大家知道，我们之前一直在说中国 A 股的成交量一直在这个地量徘徊，大概不到5000亿的水平，非常非常低。昨天呢是这个量价齐升，所以是一个好消息。那昨天为什么可以涨这么多呢？就是因为昨天央行提出了一揽子的这个救市政策啊，也是最近以来救市政策力度最大的一次啊。这就是因为中国经济最近确实有这个熄火的迹象，而且啊，最严重的就是今年有这个增长率 5% 保不住的风险。因为 GDP 增长率是中国经济的一个铁律，也是对于各省市这个行政干部的一个要求的铁律。那么一季度呢，中国 GDP 5.3%， 二季度 4.7%， 七月份、八月份数据只会比二季度更差，所以三季度肯定也在5以下。所以全年要保5的话，就看四季度有什么样的政策了，对吧？如果四季度经济数据没有超常发挥呢，今年可能很难完成5%。如果完不成5%呢，这将是中国几十年来可能第一次官方设定的 GDP 目标是没有完成，这个是很麻烦的一个事情啊。而且如果今年最后因为统计局的原因强行完成，我觉得呢大家可能不会相信。因此啊，在这个情况之下，之前很多经济学家，不管是现在北大国发的院长，之前财政部的副部长，之前央行的行长易纲等等等等，都提出了关于政府刺激经济的朴素愿望。而且之前啊，这些经济学家认为政府刺激经济的朴素愿望都是高度类似的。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啊，第一呢，就是要中央政府直接加杠杆，就是在几年内释放10万亿的流动性。第二呢，直接给居民发钱解决内需的问题，这个呢基本上就是美国的方案。所以经济学家呢都有一个朴素的愿望，就是中央要加大力度，中央政府加杠杆，要直接给居民发钱，或者以间接的方式来拉动消费，或者呢直接给到社保基金来增加这个中国社保的力度，来增加内需。所以基本上所有的经济学家都走向这个方向。好，因此呢昨天啊，这个央行的大手笔救市政策来了啊。这个救市政策来了之后呢，很多这个经济光明论啊在同一天就唱响了啊。昨天有一个人啊，给个面子就不知道是谁了，但后来他也删掉了，没关系啊，就给了一个假消息啊，就是高盛、摩根士丹利、摩根大通、花旗、巴克莱都将中国 GDP 的预期大幅调涨啊，从四点几调到五点几，甚至五点四、五点五都有，但这是个假消息啊。所以昨天呢假消息非常多。还有一个论断啊，是立党的论断，这个面子就不给了。立党说这一招不仅能救 A 股，还能保就业，还能拯救房地产，还能稳住制造业，还能刺激消费和 CPI。 如果昨天央行提供的政策真的这么厉害，不仅能够救 A 股，你看救 A 股至少昨天这个交易日看起来是 OK 的，对吧？那如果还能就业、房地产、制造业、消费和 CPI 都能够拉动，哇，那太厉害了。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看昨天到底这个央行的一揽子政策是什么，以及他们能起到什么样的效果，这么一个话题啊。透明茶室是每周一、三、四早上上海时间8点的新闻评论节目，有直播也有录播，我们每期针对一个话题进行新闻的探讨，欢迎大家。大家好，今天是9月25日，欢迎来到透明茶室饮茶。今天的我们的话题不可能今天有别的话题了，今天的话题呢就一定是昨天央行的超大救市政策。好，如果我们要说这个救市政策有没有用，我们首先得知道中国经济的问题是什么，来看救市政策有没有对症下药，对吧？那我们先来简单梳理梳理中国经济的问题是什么。我也希望大家听我就讲，我们已经讲了很多很多次中国经济了，你可以越听越熟悉。对于中国经济结构性问题呢，以后我们就可以不讲这部分，跳过这部分直接来讲后面的。好，我今天还是简单梳理一下。第一呢，社会消费需求的严重不足，因为中国经济三驾马车，外贸、政府投资和消费。政府投资呢，随着这个中国各地政府的负债率大涨啊，其实是后继无力，而且政府投资更多是基建和房地产领域，这两个领域严重产能过剩，也很难再投。外贸这个事情呢，中国最近啊，这个外交关系一团糟，所以说对于主要国家外贸都在下降，所以外贸进一步大幅度上涨的可能性和空间不大了。所以接下来呢，这个经济增长压力就全部压在居民消费这里啊。中国居民消费占 GDP 比重严重不足啊，这个是一个大的问题。这个问题下面呢，第一是因为居民杠杆率太高了，很多人买房即背负了过大的债务。第二呢，就是我们社会福利太差了，对吧？社会福利这么差，很多人都要存钱防养老和防疾病，是没有钱拿来这个消费的。第三呢，就收入与就业状况很差啊，现在青年失业率又在往上涨，然后连体制内的都在大幅度降薪，对吧？
停发福利，从这个角度来讲你是不可能让这个居民的这个消费意愿上涨的。所以这是第一块，中国今天第一大问题就是社会消费需求严重不足。第二问题呢，就是房地产需求严重不足。这房地产需求严重不足为什么是个问题呢？第一啊，就房地产是中国经济体量最大的一个部分，不管是新能源汽车啊、电池啊、光伏啊，都不可能补上这部分缺口。第二呢，就是房地产与这个政府收入还有非常独特的关系，就是卖地，大家都知道，所以这部分呢是其他东西补不上的。第三，房地产政策跟金融体系关系很大，因为中国整个金融体系很多都是以这个抵押按揭来完成的，抵押按揭的主要抵押物就是不动产，如果不动产价格大幅缩水，也可能会导致这个中国金融系统的系统性风险，所以说房地产是一个非常独特的领域。因此这一块呢，现在其实主要需求，第一是需求较少，对吧？不管是新房和改善型住房，需求都很少。然后八月份的这个房屋交易量还是大幅下跌的。第二呢，就是现在政府保障性住房建得不够快，这是房地产一个替代性手段。好，一会儿我们会提到。好，这是中国今天第二个问题，房地产需求不足。第三个问题，中国的企业盈利能力太差。第一个问题呢，就是民营企业的税负负担太重。这还不是最近什么补税哦，我们之前专门讲过一下，从克强税策转到净平税策。一年呢基本上减少了这个20000亿的税收减免幅度，一年20000亿的增值税税收减免幅度减少，这个呢全部20000亿要加到各个民营企业身上，所以税负负担是非常重的。然后 PPI 啊，这个工业出产价格萎缩，所以中国又有通缩的风险，所以企业盈利差也是居民消费意愿不足的一个果。好，因此呢最后导致的状况就是中国一直有这个放水放不出去，这个货币空转的风险，对吧？因此啊，中国并不是缺乏根本的流动性，我们已经讲了好几个月了，中国 M2 和 M1 的剪刀差越来越大， M2 持续增长，虽然增长不足过去两位数增长，但依然有 5%-6%， 也就是说市场上流动性是存在的。但 M1 呢一再下探啊，下到-4了，-4甚至更多了，就说明没有贷款意愿，对吧？今年啊贷款推销电话我猜啊大家也都是接到过的，对吧？所以现在呢放水放不出去并不是因为流动性不足，而是因为缺乏贷款意愿，这也是中国经济的一个问题。这里面呢，居民、企业、地方政府都有，就是不愿意再贷款，因为杠杆率已经太高了，不愿意再被杠杆。第二呢，也是因为经济不张，所以说缺乏有效的项目啊，缺乏有效的这个贷款使用的途径，所以说是没有贷款意愿。好，基本上啊，大家知道中国经济的问题就是这个：社会消费需求不足，房地产的需求不足，企业盈利能力差。最后呢在金融领域呢导致这个贷款放不出去空转。我们简单说这个。好，来看这次政策。这次政策呢量特别大。三个部门，银监会、证监会、央行坐在一起啊，一口气推出了一大堆政策，感觉非常强力。政策量首先是非常足。我们一个来讲，第一就是整个利率下调的部分有这么几个政策。第一就是存款准备金率下调了 0.5%。而且之后还可能再下调 0.5%、我相信我不用解释什么是存款准备金率了，就是银行有一笔钱，你的存款是不能动的，这笔不能动的钱是用来抵抗风险的，这是存款准备金率。存款准备金率下调呢，可能能够释放 0.5%、就能够释放10000亿的贷款额度，这是一个对中长期的贷款额度具有影响的一个数量。好，但我们刚才也讲了，现在并不是 M2 的流动性不足，所以说你银行存款准备金率下调了可以释放这笔钱，但这笔钱贷给谁，谁来贷，那这依然是个问题。第二，七天逆回购利率下调。那七天逆回购利率下调呢，我觉得主要是这个美联储降息了，所以我们这边也有配合的降息政策。那七天逆回购利率下调呢，确实是一个对经济具有刺激作用的政策，这个是不假的。但这次下的幅度不大，那要看未来有没有接着下调的这个幅度了。现在下调呢，我觉得基本上是补上了美联储下调给我们的释放的空间，就是之前我们一直预期要下调的空间，所以这个呢应该是填补了之前的利率下调预期，而不是超预期的新的下调。好，第三个呢，存量房贷利率下调。哇，存量房贷利率终于下调了。因为过去呢，这个因为限制房地产啊，所以很多居民的这个存量房贷利率是在房贷利率较高的时候带入的啊，4.5%甚至5%、5.5%都是有的。所以这部分呢，给居民背负了沉重的负担。但这部分呢基本上是银行主要的这个利润来源，所以存量房贷利率一直没有跟着现在房贷利率下调。因为现在房贷利率就是各个商业银行啊，像比较厉害的地方苏州啊、广州、佛山都能做到 2.8%， 2.8% 就基本上贴近这个就是公积金的这个贷款利率了。那你说现在的新的贷款 2.8%，
我现在手持 4.5%， 我肯定第一非常不爽，对吧？我就想找一笔商业贷款把它替换掉。我认识的很多朋友都利用各种商业贷款把自己手里的存款这个房贷利率全部替换成商业贷款了，这个呢，对于银行的这个利润表肯定是毁灭性的打击，而且呢，那些不愿意替换的人对于居民消费意愿呢也有很大的压抑，所以这是存量的房贷利率可能会下调 0.5%， 这个0.5% 呢，每年能够为中国的房贷这些背房贷的人们可能释放1500亿的量。好，这个1500亿确实是好消息啊，但我必须说呢，这1500亿可能对于消费的刺激作用不是特别大，因为中国每年消费总量47万亿，对吧？1500亿是47万亿的3.19%，就算是1500亿全部进入消费市场，但大家知道其实不可能啊。你说政府给居民发钱都怕你存款，就降低存款房贷利率，这一千五百亿你就不存款吗？对吧？就算它全部花掉，能够增长消费3.19%，量不大啊。之前啊，我们刺激消费，就财政部加大大规模设备更新、消费品以旧换新的政策，都是3000亿左右的超长期国债资金来支持的。所以这次呢，存量房贷利率下调0.5%，是之前那个3000亿超长期特别国债资金的一半，所以说力度不会特别大。而且呢，因为这个原因啊，各大商业银行将损失6.3%的净利润啊。所以说，这你看，这是为什么之前一直压着不想调存量房贷利率，就调了之后，这个钱有多少能进消费？这个政府不是特别明白。第二，一条就这0.5一条啊，各大商业银行要损失6.3%的净利润，所以这是比较大的影响啊。当然，站在我个人的角度，我绝对是支持下调存量房贷利率的，直接调到，其实事实上直接调到现在的房贷利率，跟现在的房贷利率挂钩，才应该是公正公平的做法。好，这是汇率整体下调这部分的一系列的措施，包括准备金率、7天逆回购利率和存量房贷利率的下调。好，我们来看第二部分，房地产政策就是一会儿我们最后会有个总结啊，就对经济有什么影响。第二个呢是房地产政策，房地产政策第一个就是二套房的首付下降，二套房首付比例从25%降到15%，跟一套房持平。当然啊，大家也知道中国一套房首付的大幅下降是5月份和6月份产生的，对吧？包括核心城市都全部下降了，那么一套房下降对于这个房地产的这个市场的影响大吗？影响不大，对吧？那现在二套房下降能有什么影响呢？一套房下降就纯刚需都没什么用，二套房要么是改善新住房，要么是投资，投资现在就不用想了，在这个环节之下谁还会买房地产投资？至少短期之内不可能，对吧？那么改善新住房之前有各种各样改善新住房的措施的落地，所以之前到7月份我们已经说过了，房地产政策几乎已经出清，就是能够真正有用的政策全部出清了，之后再出什么影响都不是特别大，这是第一个。二套房这个首付比例降低，实际上我认为对于房地产系统的影响应该相当小啊。第二个政策就3000亿的保障性住房贷款由中央全部出，过去是中央60%，地方40%，现在中央全出，基本上呢就是中央贴息，对吧？整个保障性住房贷款中央为地方政府完全贴息，那这部分会不会导致保障性住房建设速度大增呢？其实也是不会，一会儿我们来分析这个具体政策的时候是为什么。所以这部分对于房地产是不是能够起到结构性的改变作用也是不行啊。第三个，这个金融十六条延到2026年，你说这个金融十六条是什么呢？我就不给你念细节，反正你就知道这是一个2022年就有的对于房地产系统的刺激和鼓励政策，所以当2022年到现在它都没有用，现在延到往后其实也不是一个增量政策了，就是一个存量政策，所以这个呢影响不是非常大。好，这是房地产政策部分。然后最后一个不是最后一个，第三个部分是股市政策部分。股市政策部分是这次最多的部分，而且立竿见影，昨天暴涨4%啊。股市政策第一，创造证券、基金、保险的互换便利，一共有5000亿的资金。什么叫证券、基金、保险的互换便利呢？就是啊，这个证券包括就是各种非银行机构啊，手里有大量的金融衍生品。这个金融衍生品你也卖不出去，拿着了你也没有用。过去啊，这个流动性极差，在二级市场交易的没什么人买。现在呢，中央银行买，对吧？你有些产品你买给我，卖给我之后呢，你这个钱只能去投股市。也就是说，他把非银行机构手里的一部分资产替换为非银行机构能够直接投资于股市的资金。这个资金呢，一共有5000亿，现在是5000亿。说未来如果效果好啊，还可以再延2期，一共增加10000亿。好，这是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如果你是这个大股东，这个股票回购增持的专项再贷款，
就这部分呢，你能够以 1.75% 的超低利率贷一笔钱来回购股票，回购股票当然就可以用于拉抬你自己的股价，对吧？这部分呢是3000亿，你想这3000亿多好，对吧？你要平时加杠杆去买股票，可能要爆仓，跌到一定地步要平仓，这个央行的钱啊就不用，就是这么低的贷款利率 1.75， 你就可以直接用3000亿。而且这3000亿呢，说如果效果好的话，之后再延养2期，一共呢增加6000亿。所以这两部分加到一起啊，大概就是24000亿。如果全部出清啊，24000亿的钱要投入到股市里面，所以股市应声大涨，绝对不是没有道理的。所以这次针对拉抬股市的政策呢，确实不可谓不强，而且效果呢也非常好。好，这是这部分。那还有两部分啊，一部分呢是金融贷款政策，服务于小微企业贷款，这部分我就不讲了，意义不大。然后再说最后一部分，就是放水。中间有这么一句话说，央行通过二级市场买卖国债投放基础货币的条件已经逐渐成熟，也就是说这部分要逐渐扩大，也就是说央行未来要逐渐更多在二级市场直接买卖国债。央行在一级市场直接买国债是犯法的，这是违反中国的银行法的，就是银行发国这个政府发国债，然后央行直接买，这是无毛印钞嘛，是犯法的。但是在中国啊，央行通过二级市场买卖国债，如果量大了呢，也会有无毛印钞的疑虑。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国外政府是命令不了商业银行买国债的，也就是说国外如果有一个国家央行说我要现在呢要从各个二级市场买国债，你很可能买不到，对吧？因为这银行本身不买，你也没地儿去买。但在中国大家知道有个不同的情况，中国你说五大行买国债政府能下令吗？绝对能下令，政府不仅可以下令买国债，政府还可以下令他们把这些国债卖给央行呢，这些都是可能的。所以中国式的无毛印钞是可以通过二级市场传递完成的，这是跟国外不一样的情况。所以啊，这次央行说未来要大幅度通过二级市场买卖国债，可能涉嫌无毛印钞。而且我认为无毛印钞的用意是很大的。首先央行在二级市场买卖国债有两个可能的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央行可以在未来中国国债增发的情况之下更好的调节国债收益率，因为今年已经出现了很大的矛盾，对吧？因为缺乏其他的金融投资品，所以大量资金涌入国债，导致这个国债长期利率快速下跌，这个对经济是不好的。所以如果央行能够在二级市场更多的增加买卖国债呢，可以用于调节国债的收益率的一个很好的用意。好，这是第一个用意。第二个用意呢，就是量化宽松，就是无毛印钞。好，我们从这里开始分析啊。所以第一个情况下，现在我们是这个流动性不足，急需流动性工具，所以要用央行通过二级市场买卖国债来增加国债本身的流动性，来把国债市场做活吗？我觉得真的不是啊。我们都说了，现在 M2 和 M1 的剪刀差越来越大，从 M2 角度来讲，流动性是不缺的，短期逆回购利率在下调，中期有 MLF， 长期有降准和各种结构性工具，所以说不同经济层级的流动性需要我觉得现在是非常充裕的，现在流动性并不缺乏。第二，其实啊，这些利率工具比直接买卖国债的优势也多，对吧？因为直接买卖国债对于长期利率的影响是比较大的，但这些利率工具呢，利率水平比较稳定，它不会随着这个国债买卖每天有很大的波动，就是货币政策其实本身呢也有利于稳定。如果央行在二级市场加大买卖国债的力度，其实对于利率的长期扰动是比较大的，所以说从流动性来讲呢，长期买卖国债也不如这些金融的直接稳定。第二呢，就是这也是以这种质押形式放大的，因为以这个银行质押形式放大也容易把量做得非常大，就是逆回购 MMF 的质押频繁又很广，所以操作量呢也能够达到万亿等级，对吧？在这个万亿等级的情况之下，其实对于短期流动性和中期流动性释放啊，是不需要靠买卖国债，央行是可以，包括各个商业银行是可以做出很大一部分流动性的。好，那我们就要问个问题了，既然啊利率手段和银行手段其实这么好用，那为什么一定要在二级市场买卖国债呢？那我们就要说这些流动性都做不到的一个事情是什么呢？直接给财政给钱，直接补财政，我们刚才说的这一系列东西是做不到的。什么东西可以直接补财政呢？就是国债，就央行钢顶国债。所以说在中国现在流动性其实比较充裕的情况之下，为什么央行通过二级市场买卖国债投放基础货币条件逐渐成熟，未来要扩大呢？我认为这就是赤字货币化。所以这次呢，应该是我们终于开始正式提出啊，
我们要通过这个方法来做赤字货币化，直接补财政了。所以这是不是一个核弹级的消息？当然是，当然这也是说逐渐放大，所以短期来讲应该还不会特别特别大。好，所以我们来总结一下，所以这次这个金融政策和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救市政策是什么呢？第一，是否符合专家们的预期？符合了一半。符合了什么呢？这确实是中央政府直接来提高自己的赤字率和这个负债水平，对吧？所以不管是房地产啊，还有这个股市啊，还有其他部分啊，都是中央政府直接扛顶，央行直接提供工具，央行直接来提供钱，而不需要地方政府提供钱。好，所以这是完成的。但是到底要干嘛，我其实没有看懂。好，我们首先来看最重要的领域，中国房地产。现在对于经济总量，对于金融系统，对于地方财政，最重要的都是房地产。那这次房地产干了什么呢？最主要的是二套房首付下降。我们刚才说了，这绝对没有用，就是六七月份一套房的首付下降，利率下降，各种限购取消都没有用，现在二套房首付下降能有用？就见了鬼了，对吧？所以二套房首付下降对于最近的房地产市场是没有什么用的。第二，就是保障性住房啊，这个央行全部承担。那保障性住房央行全部承担，能让这个保障性住房领域全部拉动起来吗？其实也不能。为什么不能呢？那我们就要问啊，为什么保障性住房领域地方政府这么不积极呢？原因啊，就是保障性住房其实对于地方政府用处不大。第一，你说保障性住房建好之后可以增加卖地收入吗？不仅不能啊，在有一个逻辑之下能啊，因为现在很多保障性住房其实是买库存房，对吧？买库存房可以促进房地产企业资金回笼，那房地产企业资金回笼之后呢，自然就有可能来拍地。但是呢，拍地一方面取决于房地产企业有没有钱，第二取决于楼市。我拍了地要变成新的库存房，我拍它干嘛，对吧？所以现在这个房地产啊，销量这么低的情况之下，这个拍地利润肯定是非常非常差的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你即使把它的库存房买成保障性住房，其实也很难带来新的土地供给。而且这有个问题啊，你看一个城市的这个房屋供给，一部分是新的商品房、二手商品房，一部分呢是保障性住房。如果大幅度增加了保障性住房的供给，是不是在挤占商品房的市场，对吧？当我挤占商品房的市场之后，未来卖地是不是更难了呢？政府收入是不是更难完成了呢？啊，这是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啊，就中国保障性住房的分配一直是个巨大的问题。按理说保障性住房应该分配给这个城市最没有能力买房的人，因此不会挤占商品房市场。但中国有个很麻烦的事儿，中国啊各个城市里面最没有能力买房却在城市生活的很多都不是户籍居民，对吧？比如说外卖送餐员，这个餐厅的服务员，一些低收入的蓝领工人，本身户籍都不在这个城市，所以给他们分配保障性住房是不可能的。那么这个保障性住房分配呢，当然啊本身也有很多的这个寻租和利益输送，包括体制内照顾体制内这个点，把它当做变相的这个分配房也是存在的。所以本身分配就是个巨大问题，而且分配本身呢可能会挤占商品房的市场。所以各地啊对保障性住房都不积极。而且啊你可以想，地方政府说退一万步这些都不要，如果我新建大量保障性住房，是不是可以拉动 GDP 啊，对吧？这是可能的吧，水泥钢材啊，拉动就业，这也好啊。但现在大家也知道，保障性住房更多是收购库存房，就这些商品企业卖不出去库存房，而不是新建住房。如果收购库存房啊，连拉动 GDP 和就业的能力都没有，对吧？这就是直接把这个钱交给这个民营房地产企业，把它房子买过来嘛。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保障性住房推进那么慢，就地方政府从根本上缺乏快速推进保障性住房的动机。因为保障性住房对于完成他们自己的执政 KPI、经济 KPI 是没有任何帮助的，甚至对于未来的房地产市场和商品房供给是有挤占作用的。所以从这个角度呢，保障性住房推进很慢。所以这次呢，3000亿这个保障性住房基金啊，央行全担，本身啊，对于快速推进保障性住房，我认为呢，其实作用也不是特别大。好，你看房地产没看懂对吧？我也没看懂。比如这次有没有什么政策，央行出了这么多钱，有没有让地方政府债务减少，促使地方政府可以更好进行这个投资拉动的呢？我也没有看出来。好，我们看拉动内需啊，拉动内需存量罚贷利率下降啊，这个绝对是好政策啊，这个是我是支持的。但首先这是引导下降，所以不是说明天就落地，什么时候落地是不知道的，而且落地的阻力是很大的。刚刚我们知道，刚刚我也讲了，这个政策推出，银行的净利润要降 6.3%， 对吧？
所以什么时候落地呢？不知道。而且呢 0.5 我认为也是不太够的，因为我刚才讲啊，苏州佛山的这个首套房贷利率已经降到 2.8% 了，跟这个公积金贷款水平相仿了。那你现在手上拿着 4.5 拿着5的房贷利率降 0.5%， 对你来讲你还是觉得很不公平，对吧？所以我觉得降 0.5 其实是不够的啊。当然我必须说啊，这个今天的所有政策里面可能这个存量房利率下调是最接近有用的政策，所以它虽然力度不够，虽然还要逐渐引导，但我对这个也是持这个非常积极的态度的。好，我来说我最不懂的部分了。所以你看整个这部分央行政策给居民让利多少啊？给居民让利了1500亿，就是存量房贷利率下调这1500亿，而且这1500亿还不是直接央行让利，这个损害是各个商业银行，对吧？是各个商业银行给市场让了1500亿，央行直接投入的资金啊，有3000亿的这个保障房，但这3000亿本来以前就有了，对吧？所以不是新的钱。新钱是什么呢？新钱有8000亿，8000亿全部扔给了股市，还不止哦。这8000亿可以两次延期，所以最后可能会投2.4万亿给股市。好，这就我就不懂了。你看我们最开始讲了，各个经济学家都说央行钢顶来增加流动性，流动性呢要么给社保要么给居民，对吧？但是这钱啊，未来可能2.4万亿直接扔股市，这我是不懂的。我没有看出来这2.4万亿直接扔股市。你看啊，最开始不是有一个这个立党讲吗？立党讲啊，这一招不仅能救 A 股，好，你看2.4万亿扔股市能不能救 A 股？能救，还能保就业，还能拯救房地产，还能稳住制造业，还能刺激消费和 CPI。 这我就不懂，2.4万亿给股市怎么能够拯救房地产，怎么能够稳住制造业，怎么能够刺激消费和 CPI 了？我真的不懂。首先资金进入股市某种程度上还是一种空转，对吧？这还是一种资金空转的方法。股市资金进入实体经济不是没办法，但是很间接。比如说股市经济怎么能进入实体经济呢？刚才说它能够拯救制造业，那它怎么能拯救制造业？如果啊股市非常好，能够帮助企业再融资，再融资增加呢，这部分钱可能能够间接投到企业。但你就有8000亿了，你直接给企业再融资不好吗？而且还有个问题啊，现在企业不是没有流动性啊，企业不融资是因为中国进入通缩循环啊，所以 M1-2 和 M1 减到差才扩大嘛。所以就是说现在很多企业有通过证券市场再融资的冲动吗？也没有啊。所以这部分真的能进入实体经济帮助企业再融资吗？第一，这非常间接；第二，这规模完全不是这规模啊。所以我不认为这笔钱能够透过这个间接的方式透过企业再融资来进入实体经济。第二，你说它能不能拉动消费？有可能啊。比如说昨天涨这么好，有没有很多股民昨晚去餐厅吃点好的？那我相信是有的，对吧？也就是说股市有可能通过财富效应间接促进消费。但是首先我要问两个问题啊。第一，真的很多吗？就现在这个经济比较不好的情况之下，你给居民发钱你都怕他不消费，这股市一涨，股市的钱算是这个不义之财是吧？他就很愿意花这个钱，真的吗？第二，中国真正有持仓的股民在全民里面5000万，并不是一个很大的规模，所以你把股市炒涨了，你就是让这5000万人有更多的钱，而且这5000万人谁的财富效应更直接呢？就是那些有钱的人，对吧？比如说我在股市里有100万，哇，那这一涨，我可能昨天一天我可能就赚10万，赚7-8万，这是很多的钱。但比如说我在股市里面有持仓，有4000块钱，这对我有什么影响？就是股市这种股权收入对于这些小股民、中小股民，就算股市涨得太好，对他们影响很大吗？而且这个方式不会让中国的贫富差距越来越大吗？中国要真的结构性的刺激消费，你就算不刺激赤贫人，你也要刺激这个市民阶级，对吧？就中国大概2-3亿的市民阶级，你刺激这5000万股民，而且财富效应去有利于持仓最大这部分股民，对于中国消费真的有很大影响吗？我非常怀疑啊。所以说真的就这钱直接扔进股市，8000亿可能为了2.4万亿，到底对房地产、对于制造业、对于消费、对于内需有什么作用？我真的不是很懂。所以昨天所有政策里面最强力的政策是给钱给股市的政策，说实话我到现在都没有完全理解啊。对经济基本面的变化我也不知道。
而且对于经济基本面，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如果对于经济基本面没有变化，这降准意义又何在呢？对吧？就像我们讲，现在中国并不是流动性不足啊，现在问题就是 M2 和 M1 借贷差逐渐拉大，流动性存在的，但是居民企业就贷款意愿都不足，所以降准的话，这钱是多了，但贷款意愿从哪里来呢？对吧？所以说，就今天这次政策，除了啊存量房贷利率下降 0.5 之外，其他部分我都没有看到能够改变经济基本面的政策。对，所以我有点不知道。所以说这次啊股市是涨爆了，但是对于这个经济基本面是不是能够产生真正的影响，我认为其实是不能的，因为从这个所有政策逻辑之上，我是没有看出来哪一点跟经济基本面的整体变化有关。好，最后我们来聊这个疑惑啊，就是为什么现在突然给股市投了8000亿，未来可能要投2.4万亿，为什么突然多了钱进股市啊？第一，中国股市跌得很难看，大家怨声载道，是啊，但是大家请想啊，股市跌得难看是经济的因还是果？我认为是果，是因为经济差所以股市才跌，而不是经济的因是因为股市跌得 太狠了，中国经济差，所以你把股市拉抬了能够救经济吗？我认为救不了。好，那为什么突然这么多钱进股市呢？是不是因为之前中央汇进的钱进股市之后套住了呢？有可能。那你说中央汇进钱都是投这个大盘股、国企股、银行股，是这段时间涨得最好的股，真的被套住了吗？那肯定没有散户套得凶啊。所以说中央汇金的钱套在里面，所以要靠 2.4 万亿来救中央汇金或者养老基金在股市里的钱，我觉得好像也说不过去啊。你说这元首脸上不好看下令直接救股市，有可能啊，因为这个中央政策不透明我们也不知道，但是会元首就这么一句话说这股市太难看了，所以说这个三个部委着急忙慌出来救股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中国经济真是完蛋了，对吧？就是说明中国的救市政策都是盲动，都是为了好看的盲动，就为了好看的盲动能够投 2.4 万亿，如果中国的这个金融经济政策都是这样决策的话，那就彻底完了。所以说虽然最后这个大家可能听着挺解气的，也是有可能的，但我最不希望的就是这个政策，我最不希望为什么突然给股市投了2.4万亿，是因为元首觉得脸上挂不住，下令要抬股市，要真是这样就完蛋了。所以我不懂，当然我对这个问题持开放的心态。什么开放的心态呢？有可能是因为我真的不懂，就是中国股市要涨上去了，确实能够改变中国经济的基本面，虽然我认为完全没想出来原因是什么。就我刚才讲了，就股市能够有间接进入实体经济的机会，但是肯定不是现在我们要的方向。所以昨天啊，这个宏大的救市政策三个部委一起发，量也很大，看上去挺唬人的，我已经逐条给大家分析了它对于消费的作用，对于房地产的作用，对于地方政府去杠杆的作用等等等等。所以里面最重要的就是股市确实是在救股市，但我也没看懂救股市到底怎么能够保就业，怎么能够拯救房地产，怎么能够稳住制造业，怎么能够刺激消费和 CPI，完全没看懂啊。所以有没有看得懂的同学呢，可以来给我讲一讲，我也非常的感谢。好，今天我讲就这些，来看大家有没有什么要说的。如果你觉得我哪里说的不对，你要去刊物，或者你知道为什么股市涨好了中国经济基本面就要改善，你告诉我，我也非常的感谢。或者你有你的问题和疑问都可以我们现在讨论，你可以举手我们连麦，或者在右下角对话起跑提供你的意见，我看看已经有一些了。好，这里我们一个看，说为什么他们就是不愿意发钱呢？各种各样的原因啊，就是第一，中国这个国家太大了，确实发钱的难度呢比其他国家高，就是其他国家比较小的经济体啊，像香港直接给居民发钱，这个政府每年有财政盈余都给居民发，长期发，发钱很熟练。中国这个发钱啊，确实难度大，而且中国可能最基层的人民啊，比如说一些农村里面的人，对他们这个银行账户的掌握并不透明，就是层层往下掌握，越往下呢越容易出现这个侵占这部分资金，带来巨大社会风险。所以这是第一点啊，中国广发钱发到每一个人民手上难度比较大。第二个呢，就是咱们元首也讲过了，不要养懒汉，对吧？我们认为这个发钱啊就要养懒汉，促使人们更加的躺平。所以元首不仅不愿意给居民发钱啊，甚至之前都不愿意给地方政府发钱的，对吧？之前不是说各家的孩子各家抱走吗？但最后地方政府连工资都发不出去了，没有办法，一定要给地方政府发钱，但人民就不可能了。我认为他们就是不愿意给人民直接发钱的。
如果他们哪天真给人民直接发钱了，那这还真是所谓的什么二次改革的一个小信号，说明他们社会跟政府的关系在出现转变，所以现在是不能的。好，第二就有个 comment 说，这个股市低于3000点，这个是元首可感的经济指标，所以全部钱都投了股市，股市好是元首经济光明论。我不知道，因为我觉得元首能直接可感的经济指标是财政收入下降了，这个是他最可感的，因为他的所有支出都要跟财政有关，所以股市跌跟财政有什么关系，对吧？所以我不知道。好，这个看门说，股市涨起来确实能一定程度振兴经济刺激消费，还就是挽救财政，建议研究下2015年大涨对振兴地产的帮助。不是，我觉得这种评价我觉得有点奇怪啊，就是 why 股市涨起来怎么能挽救财政。好，你说建议研究2015年大涨对振兴地产的帮助，那我现在可以回答你啊，就是2015-2016年地产跟股市有什么关系？不是棚改货币化吗？中央政府直接拿出3万亿去补贴各种的这个房地产啊，对吧？而且那一波带来了这个房地产需求面的大涨，那房地产当时成为了中国就是最大的一个投资品的来源啊。而且2015年大涨对振兴地产的帮助，我有点不确定你是这个认真的还是搞笑的啊。因为2015年大家疯狂加杠杆啊，确实股市迎来一波大涨，但那之后马上迎来了大股灾啊，股灾是9月份，我记得是不是9月份？哦，6月12号，对，对，就6月12号一直到这个6月底啊，所以2015年大涨，你在开玩笑吗？2015年6月和7月中国是超级大股灾啊，所以说2015年大涨的振兴地产帮助没有帮助，不仅没有帮助，就是这次股灾导致元首对于中国的金融市场有巨大的不满，就是因为这是股灾。而且这次股灾前后，中国搞棚改赤字，不是搞棚改货币化，不是没有赤字啊，搞棚改货币化才是地产的帮助。所以2015年大涨对地产有什么帮助？我觉得不管从事实和从逻辑上，你这个说的都不是一个合理的东西啊。这个 comment 说，这个刺激股市是不是畅想中国经济光明论？这个不知道，就是肯定有作用吧，就是中国股市涨。但是我觉得是这样的，如果唱光明论有用的话，早就有用了，因为他们唱这个企稳回升也不是一天两天了，对吧？所以这个肯定不是唱光明，这个经济肯定不是唱光明论能弄出来的啊。这有时候投这钱不是高层套现跑路铺路啊，这个不会，就中国发展到现在这个层面，靠中央财政政府政策让少数个体套现跑路，这个不可能。大家肯定，我们已经过了这个阶段了，不太可能。好，这里还有另外人说，短期投机昨天跟风入了负十3倍做的中国，现在浮盈10个点，什么时候跑？这个本节目绝对不能够被当做投资建议，所以说，而且我本人也不炒股，所以说什么时候跑这个事儿我是真不知道，但是我大概率认为，我觉得今天可能要跌，因为昨天涨太厉害了。当然今天跌不代表基本面股市未来的变化，就是获利回吐，今天可能要跌一点点。对，所以我本节目不做投资建议，尤其是短期投资建议啊。好，这里有个comment说，8000亿投入股市，一是助长投机，二是可能再次推高居民债务杠杆。我觉得现在要加杠杆进股市炒股的人，那胆子也太大了。当然这种人肯定有啊，但我觉得这个会不会推高这个居民加杠杆炒股，这我觉得最好是别。虽然本节目不做投资建议，但本节目真的是拼命死谏大家千万不要加杠杆炒股啊，中国这个股市实在太难琢磨了，千万不要干这个事情。三是基本面疲软，可能连8000亿的蒸发掉，只能理解是面子工程。对，反正我也没理解，就是昨天这么多政策，最重磅的政策，钱最多的是央行直接拿钱进股市，我没太懂啊。好，说印象中中央政府从来没给居民发过钱，只有地方政府发过一些消费折扣券。对对，是。还有就是说抄底股市，不是，是这样的，你看啊，这个央行钱也不是央行直接炒股，央行直接炒股那真是厉害了。央行这个钱，第一是拿给非营机构，对吧？第二是拿给上市公司股东。所以说你要说炒股，那就是央行给钱给非银行机构和上市公司股东去帮他们抄底，那这央行真是这个菩萨嘛，对吧？央行干嘛要拿钱给这个非银机构和上市公司股东呢？所以应该不是抄底股市啊，央行拿钱帮他们抄底是抄给谁呢？
为了减少储蓄，不是央行的钱跟储蓄没关系啊。你说它促使商业银行拿钱来做这个再贷款，拿商业银行来做这个互换便利，是减少商业银行储蓄，或者把商业银行的储蓄部分用活。如果是直接问央行要钱，这跟储蓄没关系啊，我们钱又不存在央行。说因为你之前也分析了，快速通过养老也有很大原因是元首说一定要用，所以元首说他权重，对，我认为元首说什么权重确实很大，但我真的就是我说嘛，如果这次前头股市是因为元首下令的话，那中国经济完蛋了，这个搞法肯定完蛋了。说投这钱可能是打击纳斯达克的嚣张企业，提振市场信心，就上面终于听到了民间的谶语，相信国际定投纳指啊，这个大家这个是开玩笑的，不过挺好，这个挺好笑的，我不得不说。啊，还有comment说，中国经济刺激政策总有一种他们真的很相信中国人基于高存款的意愿，其实大家都很有钱，只是不愿花，所以给出刺激从来不是发钱，而是一个劲儿提供更多花钱机会。感觉国家智库对基本面的感知和我们不同。哎呀，其实我觉得各个智库都明白了，就像我刚才讲，不管是易纲还是财政部副部长还是现在北大国发院那个院长，他们不是都在说要政府纲领直接给居民发钱吗？就是说，当然那个财政部副部长没有说给居民发钱啊，哎，还是易纲是没说，还是财政部副部长也说，反正这三个人员必有两个人提到会给居民发钱的事情啊。也就是说，智库对基本面的感知是指导的，就中国这个这么分散的储蓄和中国对未来的不确定性，你现在要这个拉大大幅度消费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就是要给居民发钱，这个大家是知道的啊。所以国家不愿意发钱是我们刚才讲的，不愿意养懒汉，而且中国发钱确实很难啊，是这些。当然这个难不是借口啊，就中国政府这么大财政和行政能力，这事儿做不好嘛，对吧？对，你要做肯定是能做的。对，所以我觉得智库是知道的，现在的这个堵点没堵在智库这儿，堵点堵在政府这儿。听说社科院有个人在微信里面说希望习近平死，结果整个高层被一锅端了。我没看到整个高层被一锅端，我看到这个人被逮捕了，就被捕了。他确实在微信群里面说抱怨经济，然后希望习近平死，而且好像是很隐晦的说的。对，是中科院经济研究所的副所长，这个纯体制内啊，这是中科院经济研究所副所长，不知道，所以我也不懂。OK， 那我们今天就讲这些。所以说，当然啊，大家也不用为未来悲观，他们今天能给这么多钱去股市。要中国经济再差，比如说这次是所谓的今年以来啊，我们之前说中央政策救市政策一直挤牙膏挤，那这次不挤牙膏了，这直接给你来一坨。但如果这次还是没效果啊，比如说今年确实5%完成不了，那他们自然要想别的办法。那想别的办法，最后绕来绕去，中国经济作为政府的宏观调控办法就这么多啊，最后要不要有这个经济体制的改革呀？国企民企的改革啊，进一步给民企减费降税啊，等等等等，都还是有可能的。所以这个未来有没有可能有真正实质性的政策是有可能的。这次虽然闹得厉害啊，但我认为完全没有，还早得很呢。那今天非常感谢大家时间，那我们明天早上再见。大家感谢相信，也感谢分享的相信，祝大家一天生活愉快，拜拜。好，我们本期透明茶室直播到这里结束。透明茶室是世界苦茶每日新闻的衍生节目，和世界苦茶 YouTube 视频节目形成高低的搭配。世界苦茶是新闻信息，透明茶室是新闻的进阶分析， YouTube 审视煮茶节目是历史和政治学的分析。欢迎同时接受这三个服务。世界苦茶可以订阅 Newsletter 或者在 Twitter 和 Discord 查看。透明茶室在 Podcast 和 YouTube 分别有音频和视频版本的回放，审时煮茶在 YouTube 搜索世界苦茶可以看到，所有这些在 show note 都可以找到链接。我提供的所有服务都采取全免费模式，也希望可以赞助我的创作在 Patreon， 赞助链接也在 show note 可以看到。感谢你的收听和对我的支持，我们下期透明茶室再见。大家记得敢去相信，也敢于分享你的相信。